在位于海南岛西部的霸王岭自然保护区内，生活着几十只海南长臂猿，这里也是它们目前在全世界内唯一的活动区域。长臂猿的鸣叫被认为是哺乳动物发出的最动听的声音之一，含义非常丰富。在清晨，雄猿会首先鸣叫，标记领地，呼唤同伴，之后雌猿会给予回应，叫声短促激动，之后便是非常悦耳的全家合唱。每个家庭群会在清晨鸣叫2到3次，距离不远的群落之间有时也会同时鸣叫，展示自己的力量。听，你看，呜呜呜，用公母一起合唱起来，哇，很激烈的那种。这是什么声音？这是什么意思？就他们在合叫的时候，我们抖动的四肢很激烈那种，很兴奋。特别像是这个乐曲到达了一个高潮，有那个激昂的部分。哇，这个叫声太神奇了，我觉得。随着向山腰处行进，我们距离海南长臂猿越来越近，已经能清楚地听到它们在枝头上跳跃的声音，树枝上时有剧烈的抖动，有时甚至不到20米，但因为树叶茂密，摄制组很难捕捉到它们的身影。为了增加拍摄到长臂猿的机会，大家使用了各种设备。好，等一下。陈静老师依靠着自己的经验和眼力，用他的相机拍摄到了较为清晰的影像。这是一只公的，哇，它的手臂既长又有力，哇，哦，那它的这个身高大概有半个人这么高，对，对吧？嗯，但是它的手臂基本就可以贯穿自己的全身，嗯，啊，像荡秋千一样，一个一个就晃过去。有时候看它挂那个树枝，那树枝摇摇晃晃，感觉马上就要断了，还挺担心的。但是它每一个都非常的稳，啊，在这段影像里，我们能够很清楚地看到两只雌猿坐在枝头，其中的一只雌猿还抱着一个幼崽。陈老师介绍 ，C 群目前有9只海南长臂猿，目前保持着一雄二雌的家庭结构。这两只黄色的雌猿就是家中的两位母亲。雌猿中的幼崽是2018年11月刚刚出生的，小猿的手臂紧紧抱住母亲的身体。在出生后的很长一段时间里，它都会保持这样的姿势。在一夫二妻的海南长臂猿家庭中，两个雌猿不会同时生育幼崽，而是会共同将一个幼崽养育成活，再生育下一只，周期通常为2到3年一崽。这边长臂猿是一个公的配两个母的，对，为什么？我们海南长臂猿的种群都是这样，它是原先分出来的时候一公一母，嗯，后来又慢慢增加那个，慢慢巩固它们的种群，直到发展到两个母的可能才稳定。哦，是他们为了维护自己这个种群，所寻找的一种新的这种关系哈，对，就是一雄二雌，两只雌的一只雄的，对，那他们之间会有争斗吗？你看过他们打架吗？没有，他们长臂猿真和，长臂猿的家庭是很和亏的，从不打架。可能是我们的距离太近，长臂猿群没有过多停留，很快开始向其他地方转移。摄制组也决定等待合适的天气再上山观察。经过2天的等待，摄制组再次上山观测长臂猿。这一次，我们请到来自贵州师范大学的周江教授。他曾在霸王岭自然保护区长期观测长臂猿，是国内研究海南长臂猿的专家之一。清晨6点多，摄制组到达山顶，整个山顶依然笼罩在雾气之中。不过周江教授很有信心，根据当天的温度，他判断雾气到中午应该会散去。这个位置就还不错，是吧？对，这个临窗嘛。这里叫一个窗啊，对，临窗像是推开了一样。在野外做长臂猿或者观察长臂猿的时候，都要选一个比较开阔的地方，因为你要首先你要和它下边的那个树冠层你要等高，你可以很清楚的看到。我们现在平视，对，远处的一个树冠，对，可以看到长臂猿在这里它的移动啊，还有包括它的一些行为，比如说
采石啊，那看见没？在那跳过去了，有一只。啊、我看到了。对，那声音就挺大的。对，它在树上来回跳。所以就选这个位置最好的，你可以看到它准确移动路线。又一次过去了，已经过去两只了。经过一上午的跟踪和等待，正如周教授所料，气温升高后雾气散尽，我们也找到一个非常合适的观测点。对面的树上了。我们现在是选择了一个全新的位置，这是一个比较陡的坡面，在这里既可以看到长臂猿在我面前树上树冠上的活动，也可以看到透过树影看到对面那边还是有长臂猿在活动的。其实选择一个能看到并且拍摄到它的角度是非常不容易的，因为这个季雨林当中这个非常的茂密，所以透过树影远看就是一个黑色的影子，但是刚才我们的画面已经拍得非常清楚了，它就在一个像是藤类的一个枝条上趴着。在我们拍摄的过程中，长臂猿也不时朝我们的方向看过来，显然是意识到了我们的存在，不过他们似乎并不在意，而是继续在树间悠闲的休息。实际上灵长类它都有一个特点，都是非常好奇，就是当外面有外来者或者是外来的东西过来的时候，长臂猿它第一个反应它是不会去逃跑，它不会逃跑，它首先观察吗？对，首先观察，它会发出刚才就是讲的高高高的这种叫声，它提醒，然后所有的成员都会比较安静地停在树上，然后都会朝着这个方向来看。当你发现它，你继续往前走，你不停止下来的话，它才会发出那种叫做警戒性的这种叫声。通过镜头我们能看到，海南长臂猿雄性通体黑色，头部有明显的黑斑，雌性长臂猿则呈金黄色，头顶有黑色毛发延伸至背部。与我们之前拍摄的东黑冠长臂猿相比，雌猿的面部和胸部更加偏金色，在阳光的照耀下非常醒目。周江教授介绍，雌性长臂猿的背毛在年老后会再次变成黑色，现在这种鲜艳的颜色说明雌猿正处于生育的黄金期。所以我们刚现在看到这两只金色毛发的雌猿，正是它们风华正茂的时候。对，它们小时候和它们衰老之后都不是这个样子。对，是吧？它最漂亮的就是金色的。对对对，这20年有生育能力的这20年。对对对，那就目前它们这个种群的生育能力大概是怎样一种状态呢？是有几只是具备繁殖生育？现在的话，完整的评估下来的话，就应该是只有4只或者是5只。就现在有4个家庭群嘛，四个家庭群当中 ，A 群只有一只能够生育 ，B 群的话也可能只有一只能够生育，然后加上 C 群这两只是4只，然后再加上 D 群那一只就是5只。5只，对，总共就是这5只肯定是还可以生育。周江教授介绍，目前在海南长臂猿的4个家庭群中，生育后代的重任都落在这5只雌猿上，而根据他们的观察，从2003年以后，长臂猿所生的幼崽几乎都是雄性。这种性别的失衡对于未来种群的延续十分不利。一个家庭群或者每一个个体，它都面临着资源的这个压力，食物质量的不高，栖息地面积的有限，也就是说它的面临着的最大压力就是资源压力。那么每一个家庭群为了保证自己的在缓解这个压力，或者保证自己能够吃得好或者是吃得饱，那么他必须要选在生殖上，在繁殖上，他有个选择，他把多生雄的或者多生公的，那么这个公猿或者雄性，他是被赶出这个家庭群的，那么会缓解这个家庭群这个对于有限资源的这个、哦、原来是这个压力，对这个压力。周江教授介绍，环境与长臂猿生育选择的微妙关系，在非洲的灵长目动物研究中也曾有体现。20多年的封山雨林，已经使霸王岭国家级自然保护区曾被过度砍伐的森林有所恢复，但在长臂猿活动的低海拔地区，还是有栖息地斑块化、食物种类单一或不足等问题。对于海南长臂猿个体，栖息地范围依然太小，
尽快恢复低海拔地区的环境，打破被分割的斑块化区域，对于扭转性别失衡有着关键的作用。在整个邦联保护区来说，有部分地区的低海拔栖息地实际上已经恢复起来了，比如说像东五林场和东六林场，它的低海拔栖息地里边能够长臂猿所吃的食物的物种也不少。所以说到它偏雄，现在的这个偏雄的趋势的话，如果措施尽快的采取措施，尽快的恢复的话，我想应该是能够去解决这个问题的。海南长臂猿在山间荡跃的身影，给人以轻松优雅的美感，但实际上，它们无时无刻不面临着生存的压力。周江教授介绍，因为海南长臂猿一度仅剩下七只，所以整个种群的遗传多样性并不高。现在四个种群27只长臂猿，都是当年7只长臂猿中2只雌猿的后代。遗传多样性的单一会造成抗病能力、生育能力的下降。所以尽管数量在增长，但海南长臂猿仍被列为全世界极濒危灵长目的第一位。我们今天看到啊，它就是活蹦乱跳的，成群结队的，觉得还挺好的。对，我们该怎么理解它就濒危了呢？它也在恢复啊。实际上就是按照保护生物学的这个定义啊，最小的可维持的种群，哺乳动物它的最小种群规模，是50只。这50只不是说我有50只海南长臂猿就可以了，它这个50只定义是那些正处于生育年龄的，比如说，雌性的25只，雄性的25只，也就是说这个最小种群规模的定义是50只健康的，然后性比搭配是合理的，那么按照现在海南长臂猿，它仍然没有达到最小种群，对这个最小种群，就这个健康种群的这个规模，所以它而且按这个速度还是有点慢，对，所以它还是叫做极度濒危，叫做极危物种。一座森林乃至一个物种的恢复，并非只是简单的数字，其背后的复杂性远远超出普通人的想象。近30多年来，保护区的工作人员和很多学者一直在付出努力，使海南长臂猿种群数量稳步增加，却依然不能完全排除海南长臂猿野外灭绝的可能。不过，就像曾在中国一度极濒危的朱鹮和海南坡鹭一样，在大家持续而积极的努力下，通过各种科学的手段，我们一定会找到适合的解决之道，让海南长臂猿重新成为这里的主人。